说到未发的导航卫星，先来说说这个好消息，我国第四颗北斗导航卫星成功发射了。导航系统它主要呢是提供导航、短信通讯服务和为电网授时的功能。虽然这个计划要到2020年才能全部系统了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再来继续关注一下上海世博会的消息。好，欢迎大家。新的产品总是更容易受到人们的青睐，下面我就给大家介绍几款设计独特的产品。这是一部很不错的电影，让我们再次回味了北京奥运会的精彩。好啦，节目的最后我们一块来看看今天的好书推荐吧。今天我要向同学们推荐的图书是由中国对外翻译出版社出版的漫画《30分老妈》。短短的15分钟，你可以通过打电话、写信或者是发邮件的方式告诉我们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吧。新闻带带酷，大家一起聊新闻。明天的18:45再见吧。